下一位啊，干嘛？你们干嘛不供了？哦，你供了。然后这个供了哦。一次供3个，这样它后面都没有人了哦。来。ย่ำบนรองเท้านะครับ
大概还有30个吧。你们自己决定要怎么放自己放。มีเบอร์ที่เกม 就卷名。